迷你世界中的羽蛇神，我们可以使用手枪轻松将它击败，并且我们发现击败以后的羽蛇神会送给我们人类33颗星星。但是我和学姐发现，羽蛇神它其实并不是 boss， 因为在小地图上并没有 boss 标志。那么羽蛇神的真实身份究竟是什么？小伙伴们，难道你们不好奇吗？如果你在迷你世界中见过羽蛇神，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迷你世界中共有3个 boss， 第二个 boss 就是地心世界的黑龙，每当我们波动断剑，它就会出现，并且在小地图上会显示它是 boss， 有 boss 标志。第三个 boss 就是蒙眼星上的主宰石巨人，当我们召唤出石巨人以后，同样它在小地图上也会显示 boss 标志。但是羽蛇神出现的时候没有 boss 标志，你手机表情包中的第二个就是此时羽蛇神的心情，小伙伴们把它发出来，我们看一下。那么他的真实身份究竟是什么？经过我和学姐在雨林中的寻找，我们发现他和雨林祭司非常相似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看，雨林祭司在他出现的时候，地图上方也没有 boss 标志，这一点就和羽蛇神一模一样。所以我和学姐认为，其实羽蛇神他在雨林中真实的身份可能就只是一只普通的怪物，你们知道了吗？